刚直播完啊，但是我想了想，还是给大家聊聊怎么使用 AI 吧。直播时好多人都在问啊，目前市面上跟大家讲这个 AI 的都是告诉你 AI 怎么用，全是工具，道法术器。现在讲器方面的东西特别多。其实呢，你可以把AI 当做你的第二大脑，当做你的智囊团，然后来提升你的操作系统。就每个人他的成功，通常都会有自己的操作系统的啊。用芒格的话说，就是如果一件事情是有效的，就重复做；如果一件事情是无效的，然后就不要做。这就是你获得成功的方法。你可以让 AI 帮你提取你的操作系统啊，然后帮你来进行升级啊。说的有点这个，如果没看直播，很多人是不理解的啊。我给大家举个小例子啊，就我们很多人都是向 AI 学习，有问题问 AI， 然后 AI 告诉你。但是我告诉你一个更好的方法是什么呢？是让 AI 问你啊，然后呢，让 AI 帮你分析，让 AI 找到你的优势、你的劣势，然后你过去的方法啊，提升你的方法论，同时指出你的问题，不断的进行修改。举个例子啊，比如说第一个问题，你可以问 AI 什么呢？就让 AI 问你，你说，你能告诉我，就直接在 AI 的那个对话框里面输入啊，你能告诉我你过去在事业上也好，在职业上也好，就成功的一些经历啊，然后是什么触发了你？你能讲一下这个事情的起源吗？啊，这是第一个问题。问完以后，他一定会列出来，然后你接着就开始讲你自己成功的，或者你在做的比较好的一些事儿，你当时怎么做到的？当时是一个什么样的机会？怎么触发的你？然后你最后怎么做的？这个起源是什么？把它讲完，他就会站在客观的角度帮你分析为什么你能做成这件事情啊。然后你可以接着问他啊，同样这么做的人还有哪些人啊？他们的传记、他们的演讲、他们的分享都有哪些？对吧？然后他会旁边给你列出来，然后来作为你怎么能够抓住机会，怎么能够进行触发，怎么能把一件事情做成，给你提出一个方法论来。那第二的话呢，我刚才说 AI 一个很重要的方法是什么呢？让那些能够主动学习的人如虎添翼啊。那么学习方法是非常重要的。然后你可以接着让 AI 问你的，你能告诉我过去你是怎么掌握一个复杂的、比较难的概念的吗？啊，你是怎么一步一步把它掌握清楚的？你过去是怎么学习的，对吧？你让 AI 问你这个问题，把这个打到 AI 的那个对话框里边，然后它就会给你一些提示。紧接着的话，你就会给大家就会讲你过去你是怎么，你回忆一下啊，哪些事情是比较难的事情，但是你掌握了，然后你是怎么掌握的，一步一步讲给他，啊，然后他会帮你提出你的学习方法，然后你会问他说还有谁？是做的比较好的，学习方法做的比较好的，他是怎么做的？他是谁，对吧？他会给你一些补充、一些建议，然后你让他把它提成一套方法论啊。然后你还可以接着讲，是在过去的，接着让他问你啊，在过去的一段时间里边，什么事情是让你充满热情的啊？然后的话呢，在那个时候你感觉到特别的快乐啊，特别的幸福，你非常乐于做这样的事情，你会接着去问他。然后呢，他会给你一些提示，然后你接着讲你的那个状态，他会告诉你你的成功的点在哪儿，你的方法论是什么，然后你可以接着问他说还有谁这方面做的比较好，我从哪儿可以获得他们的这个演讲也好啊，书籍也好啊，社交账号也好啊，就是你去让 AI 问你问题，它不是作为一个工具，是一个大资源，帮你做个图表，帮你做个什么营销工具，帮你写个文案，这都是小数啊。但是你把它当做一个高智商的人，一个咨询师，一个顾问，找到你身上的一些优点，帮你挖掘出来；你过去成功的原因，帮你挖掘出来；然后你的弱点，帮你挖掘出来，然后帮你补齐，构建你的操作系统。我认为这是你2025年应该做的第一步。